这一款欧米茄带年历的海马150，300多公里之外的湖南粉丝反映了几个问题：第一，年历不跳；第二，整个外壳磕碰刮花实在是太明显，有些地方甚至磕到变形。那我们这一集就针对整个外观的修复翻新做一个全面的视频展示，看一下我们所做的工序、执行的标准，最终修复翻新出来的效果能否达到品牌应有的外观形态和综合特点，是否能让300多公里之外的表主粉丝和屏幕前的您共同感到满意呢？我们一起拭目以待。